带海洋来咱们福建的武夷山。跟你说啊，武夷山那个竹筏真的是票呢？啥票啊？票吗？我坐竹筏要啥票啊？对呀、你还要约呀、等我一下啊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息息相關你我。算了，这船哪来的？我坐的，赶紧抬我坐。替我解開心